防腐剂啊，有我们也担心，重视这个健康的问题、啊。学生其实长期在这个压迫环境，教育它有什么新的？就是交通无时无刻都在塞车，这车很多，没办法，根本买不起房子啊。房子现在要一两千万吧。现在等于大家的争端已经不是在于要不要让同性有伴侣的权利，而是在想专法跟修改民法这边的二则。那如果你今天讲说专法的话，不管从任何从法律的角度，从一般民众判断的角度的话，专法一定是因为它在一般法之上还需要得到更多的保障，你才会用专法的方式呈现。可能其实现在它并不是要追求更多的保障啊，它只是要同有一样的权利。那我就不太能够理解为什么会认为说你另外立一个完全一样的专法，然后你可以把它认为是一个没有歧视的行为。今天如果你把结婚当成是一个很简单的，因为我有这个意志，所以我想去结婚，就像你今天想要搭公车，那你就付十五块去搭公车。可是你突然发现，就是他们有讲说，就是你是十五块的一张一般票，可是当你今天是黑人的时候，突然变成黑人一般票十五元，那这样代表着黑人是一个特殊的群体。可能其实既然大家想用的都是一样的，你有需要特别把它拉出一个群体去讨论吗？同志身份是我天生下来就是如此，所以也没有办法改变。那小时候当然因为不清楚，所以会觉得不敢跟别人讲，也不敢跟爸妈讲，直到长大才发现说，哎，原来有很多人都是跟我一样的。那所以最后我也选择跟我的同性伴侣结婚，就是希望可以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同志跟大家就是没有什么不一样。那现在要修法就是主要是特别是要立修改民法，不要立一个专法，就是立专法的原因就是背后感觉你对于同志还是有不同的想法，你认为他是跟你不同样的一群人，可是我们就跟所有人一样，需要爱，需要一个家，这么简单。同志他们一定会有他们的一个需求，比方说他们会面临到遗嘱的问题，遇到医疗照顾的问题等等，我觉得这一些可以为他们制定特别的法，但是你不要动到基本法，因为毕竟你们是少数的团体，应该是少数去服从多数，而不是多数人去迁就你们，这才是真正的民主。现在的登记是象征意义比较大嘛，那顶多就是他给你一纸公文，让你在医疗探视的时候你可以证明说你是对方的同志伴侣，但是实际上所有结婚夫妻享有的权利我们都没有，甚至我刚结婚完，我想要有婚假好好的休息，我的同事跟我差不多时间结婚，他已经去度蜜月了，可是我八天的婚假遥遥无期，因为我没有这个法律可以保障我。我绝对不希望有一天我儿子回来告诉我说，妈妈，我们的老师教我们，我除了爱女生之外，我也可以爱男生。这样子一个刻意误导式的教育已经在我们台湾的学校已经开始在实施了，这一些都是非常的不合理的，这些都是伪逻辑的，他们不应该用一个好像看似是光明正大的一个理由，是因为一个大家在爱之前都平等的理由，但是事实上做的是有争议的事情。你在家里面有什么方式去教育？你在家里面有什么方式去说？今天真的难道同性婚姻直接通过了，你不能教小孩的是什么？其实我想不到任何会教不了小孩的。其实我们现在在讲的这些，你需要得到共识等等，有时候会隐藏一个东西，就是那些共识是我的意思，你必须要取得我的同意，这件事情跟共识不一样的。所以这些议题上面其实从来就不需要共识，就像比如说你要怎么教小孩，你也不需要经过我的同意，你用你的方式可以教，可是这件事情跟法律上的规定并无关系。